大家好，这里是中老年心语，我们每天陪伴您。肺癌不只是咳嗽，如果有5种表现，尽早查肺，可能是癌症前兆。肺癌常被称为隐形杀手，因其早期症状容易被忽视或误认为普通疾病。除了咳嗽这一常见信号外，四肢的一些细微变化也可能是肺癌的早期警报。了解这些症状，或许能帮助我们及早发现，挽救生命。曾看到这样一个案例，一位48岁的男性患者，平时非常注重养生，不抽烟，不喝酒，还经常锻炼身体。2年前，他的双腿关节开始出现莫名的疼痛，疼痛逐渐加剧，甚至影响了日常活动。他一度认为是风湿病，便前往当地医院和诊所进行治疗，结果却没有任何好转。患者最初并不以为意，觉得可能是劳累或普通的关节问题，反复告诉自己没什么大碍，休息一下就好。然而，随着疼痛不断升级，他开始感到焦虑和不安，尤其是治疗无效的情况下，内心渐渐浮现一种恐惧感。最终，疼痛已经严重到无法忍受，他来到省城的医院进行详细检查。检查结果出来时，他整个人都愣住了，肺癌2个字就像晴天霹雳，他完全无法相信自己的耳朵。我不抽烟，也没接触什么污染环境，怎么会得肺癌？患者多次向医生确认，希望结果只是一次误诊。在得知肺癌已经发展到中期时，他的内心充满了后悔。如果我能早点重视双腿疼痛，早点进行全面检查，也许一切都不一样了。为什么有些人从不吸烟，却查出肺癌？吸烟是肺癌的最大危险因素，但并非唯一原因。以下几个常被忽略的诱因，也可能让非吸烟者成为肺癌的受害者。二手烟。研究显示，中国有约 7.4 亿人暴露在二手烟环境中。二手烟的危害甚至可与直接吸烟相媲美。烟雾中含有数百甚至数千种有毒物质，包括尼古丁、焦油和重金属等。这些成分会严重损害呼吸道和肺部。室内空气污染。随着家居装修行业的发展，各种新型材料被广泛使用。尽管许多材料标榜环保无毒，但仍可能释放芳香烃、醛类等有机化合物。这些物质会对肺部健康造成威胁，特别是在通风不良的环境中，污染物浓度会显著升高，增加肺癌风险。厨房油烟。厨房油烟是女性肺癌发病率居高不下的重要原因。油烟中含有苯并芘等致癌物，以及上百种有毒有害物质。尤其是在做饭时未使用油烟机的情况下，这些有害物质会直接进入呼吸道，引发鼻炎、气管炎，甚至慢阻肺，严重者可能诱发肺癌。大气污染。工业化进程带来的空气污染、水污染和土壤污染等问题，也成为肺癌发病的重要诱因。空气中的有害物质，如工业废气和汽车尾气中的苯并芘、二氧化硫等，会深度侵入肺部，导致炎症反应，并增加癌症风险。肺癌不只是咳嗽，如果有5种表现，尽早查肺，可能是癌症前兆。肺癌的早期症状常被忽视，不仅限于咳嗽，还可能在身体其他部位发出警示信号。以下5种表现若持续存在，需尽快进行检查。顽固性咳嗽。
尤其是伴有血丝。咳嗽是肺癌的常见症状，但肺癌引起的咳嗽通常不同于普通感冒后的咳嗽。早期可能表现为干咳，逐渐变为顽固性咳嗽。若咳嗽中伴有血丝，并且感冒药或止咳药无明显效果，这可能是肺癌早期信号，需尽早就医。研究显示，大约 50% 的早期肺癌患者会出现顽固性咳嗽，尤其是长期吸烟人群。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，建议及时进行检查，以排除肺部潜在问题。2. 胸痛或肩背部疼痛。胸痛或肩背部疼痛是另一个常被忽视的症状。深呼吸、咳嗽或改变体位时疼痛加重，可能与肺部肿瘤压迫周围神经或组织有关。一些患者甚至误以为是颈椎病或肌肉劳损，错失早期诊断机会。如果疼痛持续且无法通过常规治疗缓解，应立即进行影像学检查，以便及时排除肺癌的可能。3. 气短或呼吸急促。如果日常活动中，如爬楼梯、散步时突然感到气短或呼吸急促，需提高警惕。肺癌早期可能通过影响气体交换或阻塞气管，导致氧气供应不足。长期吸烟人群尤易将此误认为老毛病复发，忽视潜在风险。4. 持续或反复发作的低烧。低烧是一个易被忽略的症状，但肺癌早期可能通过引发肺部炎症表现为持续性或反复低烧。若低烧长期存在，且抗生素治疗无效，尤其在晚上症状更明显，需警惕肺癌的可能性。5. 手脚出现异常信号。1. 手指头肿大、杵状指。手指末端膨大，早期可能是血管扩张或组织水肿，晚期则是组织增生。这一现象常见于肺气肿和肺癌。研究表明，杵状指可能与肺部低氧状态相关，是重要的早期警示信号。2. 上肢疼痛。肺间部肿瘤、肺上沟癌可能压迫神经，引发手臂、小指放射性疼痛。夜间疼痛加剧尤需重视。3. 关节疼痛。肺癌晚期的骨转移常导致膝关节、腕关节等大关节疼痛。早期游走性关节痛也可能是提示信号。4. 双手发麻。双手持续麻木或伴有僵硬、疼痛，可能是肺癌对神经系统的影响所致。这些症状尤其在长期不缓解的情况下，需立即检查。提示：高危人群特别注意。以下人群肺癌风险较高，建议定期进行低剂量螺旋 CT 检查。年龄在50岁以上，烟龄超过30年的长期吸烟者，被动吸烟超过20年，有肺癌家族史或肺部基础疾病如慢阻肺，职业暴露于煤烟、石棉等1年以上者。3. 预防肺癌，养好肺，谨记3多、2少、1要，肺会越来越好。肺是人体重要的呼吸器官，日常生活中稍有不注意，就可能受到环境污染、烟毒等伤害。通过合理的饮食和生活习惯，可以有效保护肺部健康，降低肺癌风险。牢记3多、2少、1要，让你的肺越养越好。3多：1多饮茶，肺喜润勿燥，日常多喝茶水，不仅能滋润肺部，还可促进排毒。推荐一款润肺茶——苦苣地结茶，用蒲公英根、苦苣根、桔梗和地结搭配冲泡，
代茶饮用。蒲公英被誉为天然抗生素，可消炎排毒，帮助肺部对抗炎症。虎踞根清热解毒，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身体循环。桔梗具有宣肺祛痰、利咽排脓的作用，对肺部健康十分有益。地结改善干咳少痰、生津止渴，同时提高免疫力。这些成分组合在一起，润肺止咳、养肺效果显著。二、多吃白。中医认为白色入肺，日常多摄入白色食物有助于润肺化痰。例如，雪梨清热润肺，缓解干咳；银耳滋阴润肺，改善口干症状；白萝卜下气宽中，改善肺热症状。日常饮食中适量增加这些食物，可有效改善肺部状态。三、多补充营养素。肺部修复离不开充足的营养，蛋白质，肺细胞修复必须的核心营养。维生素，吸烟会大量消耗维生素，尤其是维生素 C 和 E， 需注意补充。真菌多糖，如灵芝多糖，增强免疫力，具有一定的抗癌作用。二、少。一、少烟毒。吸烟是肺癌的最大风险因素，戒烟越早，受益越大。不吸烟者也需远离二手烟，避免被动吸入。二、少忧愁。中医认为肺在治为忧，过度忧虑会损害肺气，影响肺功能。保持乐观开朗的情绪，有助于肺部健康。一药，防治肺部基础疾病。一些肺部疾病，如肺结核、息肺、尘肺等，如果未及时治疗，可能增加肺癌风险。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纤维疤痕等，也可能在病变过程中发生癌变。因此，要定期检查肺部健康，避免忽视小病积累成大患。养肺是一个长期的过程，三多二少，一药是有效的方法。日常生活中，从饮食、情绪到健康管理，全方位关注肺部健康，肺会越来越好，远离肺癌风险。四、如何从生活中防范肺癌？肺癌可怕之处在于其隐匿性和早期症状的不典型。很多人容易将其误认为普通的呼吸道问题而掉以轻心，这种忽视往往导致错失早期发现和治疗的机会。因此，从生活中采取以下措施尤为重要。一、定期体检。对于40岁及以上的朋友，尤其是以下人群，每年进行一次低剂量螺旋 CT、LDCT 筛查至关重要。长期吸烟者或烟龄超过30年者，被动吸烟多年者，有肺癌家族史或患有肺部基础疾病如慢阻肺者。LDCT 是一种精细的肺部检查方法，能够早期发现肺部小结节或病变，为及时诊断和治疗提供重要依据。二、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。戒烟是预防肺癌最有效的方法之一。香烟中的有害物质会显著增加肺癌风险，因此，无论任何时候戒烟都不算晚。同时，要远离二手烟，并尽量减少接触空气污染物。此外，注重室内空气质量，尤其是在装修后，确保通风良好，减少甲醛等有害物质的影响。三、警惕身体信号。当身体发出以下信号时，应高度重视：持续不明原因的咳嗽、胸痛或肩背部疼痛、气短或呼吸急促、低烧、乏力或体重快速下降、
不要轻视这些症状，及时就医检查是保护健康的第一步。总结：防范肺癌需要从体检、习惯和警惕身体信号等多方面入手。早发现、早治疗是对抗肺癌的关键，而良好的生活习惯和健康管理更是长期保护肺部的重要手段。每一位中老年朋友都应关注自己的肺部健康，从日常生活中远离风险，让肺癌无从藏身。肺癌是可防可治的疾病，只要我们关注健康，就能远离威胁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你的观看，希望今天分享的内容对你有所感触。尚未订阅的朋友们，别忘了点击订阅，这样我们可以每天陪伴你，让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，一起慢慢变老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